1948年7月10日，同学张斐然把振东叫出宿舍，悄悄对他说："你有可能被逮捕，赶快准备好到解放区去。"振东说："眼看就要大考，可不可以考完试再走啊？"张说："不行，现在情况很紧急，等会儿有人会给你带来一封信，你就照他说的办。"当晚，交大青年会的女同学唐金金来找振东，交给他一封信，并对他说："到天津以后，拿这封信去找北洋大学学生自治会会长洪慧茹，请他帮忙寻找去解放区的路子。如果大批人可以从那儿走，你就给我发电报，货畅销，路很好，大量运来，我们就到天津来找你，把你在天津的地址写给我。你把电报发到这个地址。"说完，他就把一张纸条递给振东。振东收好后说："我家通知我说，家里收到了法院的传票，叫我不要回家。我在天津会住在朱西华家，你们就到那儿找我。"说完，他把地址写给了唐晶晶。振东到天津后，来到朱西华家。朱毕业于哈尔滨医科大学，此时供职于天津市卫生局。振东向朱家兄妹说明来意，二人毫不犹豫地留振东住在他家。朱西华说，他认识一个给解放区送过药品的人，他陪着振东去找，但该人不愿意担风险，说是没办法带人过去。振东又去找了在家中养病的同学张洪宝，他说以前有人走陈官屯、沧州到冀中解放区去。但人走得多了，已引起注意。听说有学生从那儿走被抓。最后，振东拿着唐金金的信找到洪慧茹，洪告诉振东，有一条新开的路线，出天津市郊，很快就是冀东解放区，从那儿再去东北很安全。组织上还可以派人把行李送过去。事情落实后，振东就如约给唐金金发了电报。朱莉说："现在事情办好了，你可以陪我到北平去看看考大学的事吗？刘少本帮我搞到了高中毕业文凭。"振东就陪他去了燕京、普仁等几所大学，试着做了一些试卷。朱莉感觉没有把握，回天津后，他就对振东提出跟他们一起到解放区去。同学们陆续来到天津。二三人一组，分散住在南开和北洋大学的学生宿舍里。北平工委长城部的交通员郑一成安排隔一天走一组，由他送到解放区。出发前夕，振东潜回顾逸街家中去辞行。他把当年义训班结业时发的由蒋介石签名的半身像留给家人，说如果以后因为自己投奔解放区受牵连，可以拿出来当护身符用。众亲担心夜长梦多，没让他在家过夜，就走了。第二天，振东、朱莉和他的朋友丁素在向导的带领下，走宜兴府，穿越15公里的洼地，快到进入解放区时，碰到了蒋军的巡逻队。面对盘问，振东沉着应对。他说他们是北洋大学的学生，向导是丁素的表哥，他还叫丁素回家，他父亲病重想见他。自己和朱莉是丁的好友，丁怕返回时一个人不安全，所以他们是陪伴丁的。队长说："我凭什么信你呢？"振东说："你扣下我们也得不到什么好处，我们只是穷学生。"一边说着，他摘下手表和钢笔递过去说："也没有别的值钱的东西了。"还请高抬贵手，行个方便。队长见他态度诚恳，就放他们过去了。他们再往前走，过了卢新河，来到潘庄小学。小学校长李一农是交通站站长。因为担心自己投身革命会牵连家人，振东决定改个名字。正好大家夸他镇静自如、遇事不慌，干脆就叫不慌了。长城部是冀东军区北平工作委员会的代号。振东他们走的这条路
就是48年6月新开辟的。潘庄距天津45公里，是从天津到解放区的第一站。长城部的重要工作之一，就是从各大学吸收进步学生，为东北解放区输送人才。在北洋大学、北平大学、清华大学和北师大都设有秘密工作点。到48年底，平津战役开始为止，仅潘庄站李一农就接待了几百名学生，人心向背，由此可见一斑。李一农又把他们转送到宁河县北岳庄，长城部机关负责人侯方若接待了他们，办理完登记手续，侯为他们安排好食宿，同学们陆续到了十几个，要数林家坑、齐世瑞、唐金金等人的经历最精彩。他们男生扮成国民党军官，女生扮成家属，出天津民生门卡子口都没有人敢问。一路畅行无阻，大伙在一起有说有笑，欢聚了几天。分别的日子很快就到了，朱莉等人留在了长城部机关工作，多数人继续被送往东北。今天就说到这儿，谢谢收看。